冤案得查明，就靠蒼天憐憫這女子的美事。人做了，天看了，人間應該充滿笑，為何仍然看見貪官富豪隻手遮天？由月球遠到異地，迢迢千里，晚餐飽我唔會返屋企。地球係確實離奇，騎呢天氣，天色變化好快，行雷險過提味。看着清水中那臉龐，回味我率真的時光，看着家鄉的大河，連輪廓也不能夠望到。從前清澈的水，現已被泥濘佔據，事到如今，唯有繼續下去。太多嘅奇案，深到天光，不過將龍趙虎王朝馬漢，查案發覺個波浪。太多嘅奇案，深到爆倉，公孫先生展昭包拯，挑通冷嚟拍住檔。